开饭了，开饭了！排骨，我来一个这个带脆骨的先，好香。直接烩菜里的肉，这个肉好吃。虽然没有他姥爷的那个手艺，但是也还行。这个粉条放早了，都烂了。卤蛋。看看大骨头，我妈那边市场卖猪肉都已经7、8块钱一斤了，排骨什么的也就10几块钱一斤。我们俩今天买的这个是双汇的，一点也没便宜，还是40块钱一斤。40块钱一斤的肉，就连小渣渣都不能放过，必须得啃干净。你扎着了吧？感觉炖了20分钟也没有姥爷炖的那个那么烂乎。叮当吃可能还有点费劲。是吗？大土豆。人家不一定叫弄，反正真没烂。那炖了20分钟，一般20分钟那种大骨头都行了。不行，我再给它蒸一会儿。塞牙了。我小时候吃肉就喜欢吃这种一根棍的肋排，但是现在我就喜欢吃那种大骨头的那种肉，觉得那种肉更入味儿。吃肋排就是肉厚过瘾。这个是跟土豆烩菜里放的，
还有这个肉的表面都裹满了那个土豆沙沙面面的那个。你吃你那个，那个是，看你看着我啊，看看。放弃。这一嘎都是肉。点排骨子睡觉的，哈哈，那俩吃什么？带点菜，加儿子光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